大家好，很高兴为大家介绍一款干湿两用车载吸尘器。这是我们吸尘器的主体，这是软管，这是两个转接头，这是扁吸嘴接头以及毛刷。下面我为大家介绍以上几个配件的使用方法。毛刷主要是用于打理我们日常生活中汽车座椅坐垫上面的细小垃圾，像不同毛绒编制的汽车座椅坐垫上面的细小垃圾，我们平时是很难打理的。通过我们的毛刷，可以很轻松的把细小的垃圾吸入我们的吸尘器，打理起来非常方便。接下来为大家介绍扁吸嘴的使用方法。扁吸嘴主要是用于吸附我们汽车座椅坐垫以及角落里的细小垃圾。通过我们的扁吸嘴，可以起到把角落里面比较难够到的垃圾全部吸附出来。接下来为大家介绍软管的使用方法。软管需要搭配我们的转接头使用。软管主要是用于清理车内比较靠里面的地方，包括我们车内的死角、细小夹缝，还有我们后备箱够不着的地方，还有包括我们汽车坐垫比较靠里面的地方，都可以通过我们的软管把里面的细小垃圾、灰尘等吸出来。补充说明一下，转接头不光可以搭配软管使用，也可以搭配我们的扁吸嘴使用，以及毛刷使用，同时还可以接上我们的软管使用，非常方便。本款120瓦的吸尘器最多能吸起3个手机，本款100瓦的吸尘器能吸起2个手机。下面为大家展示吸3个手机。